放心。师尊，您的脚。齐婆。是。怎么样，师尊，会不会痛啊？不管是任何事情都危害不了我。提婆达多，你们大家都看到了吗？怎么会这样？你们看，世尊的脚被石头打到，他流血了。所以世尊再怎么样，他也只是个人而已。你们没有必要怕他。你住手！世尊，他3度想要您的性命啊！国王，把剑收起来。怎么样的怨恨恶行都没有办法伤害到我。提婆达多，你确实做了恶事，可是你做越多恶事，更会促使我致力于传法，而我所传的法将能够拯救更多的人，为他们打开得救之道。光是这件事，就足以抵掉你的罪恶。你们都不准下手，知道吗？啊！太伟大了！他才是我们的师傅啊！师傅，你们要去哪里？我在这里啊！师傅。我在这里呀，回来！就这样完了吗？我不能够输，绝不可以输！你们给我走着瞧，走着瞧！提婆达多后来不死心，还想杀死世尊，于是堕入地狱。而阿舍世王就像频婆娑罗一样，经常地听取世尊的说法，在世尊涅槃后继续外护佛教，帮助佛教。如是我闻。一时，世尊在王舍城的灵鹫山上
和许多弟子们在一起。弟子之一的阿难，他这么的向世尊询问：世尊，我觉得今天的您看起来比平日还要更清澈、更灿烂。依我想，那是因为您和诸佛心灵交流之故，是不是呢，世尊？你问得很好，阿难。你的问题是悲悯世间众生，一心想伸出援手所致。诸佛之所以出世，也是为了要给予众生一个真正的幸福。阿难，今天我就为你解说诸佛的缘由，你仔细听。是，那我就仔细听了。佛典物语，大愿，佛说无量寿经。且说，在很久很久以前，出现一位被称为净光的如来，引导无数人们。接着又出现叫做光阴的如来，接着是月光、旃檀光、善瞻光、须弥天官、须弥道女、月氏、正念、离具、无邪等如来相继出世，引导众生。最后出世的如来就叫做世自在王佛，他是拥有无量高德的佛。当时一位国王遇见他，听到世自在王佛的说法，大受感动，抛弃国家王位而出家，法号取为法藏。法藏的智慧超凡，意志又坚定，是一位超越凡人的伟大人物。法藏菩萨深深地向世自在王佛礼拜，在唱完赞美佛的诗歌后，他这么请求着：我真心诚意的想得到正确的悟道，求求你，请为我详细的说法吧。我想以法为基础而修行，来创立最高的净土，成佛，以解救众生的烦恼。你要如何修行创立净土，你自身应该已经知道。净土要广而且深，这已经超越了我的理解能力了。求求你，请您详细的告诉我诸佛的净土实态吧，我是真心诚意的想知道。原来如此，你的用心确实可贵，非常人所有。法藏啊，是，即使是广大的海，如果持续以恒的以桶取水，终有一天，海水会被你取净的。如果你能坚持这份心，专心的修行，持之以恒，有一天必可达到你的目的的。我一定会照您的话去做的，您放心。这个时候，世自在王佛为法藏菩萨展示广大210亿的诸佛之净土的由来，以及那个国度居住那里的人的生活情况，而且还随法藏菩萨之意，让他亲眼看到这一切。之后，法藏菩萨的心非常的平和，他没有执着跟欲望，他的心意一直保持坚定，非常的清净。
在长久的沉思以后，终于完成建立净土的大愿。法藏啊，现在你可以说出你的大愿，去告诉所有人，让他们高兴吧。人们听了之后会习道，有了这个缘，你那无量的愿望将可以达成。我知道了，那么我就详细的说出我的心愿来。首先是，当我成佛的时候，我要建立没有恶鬼、畜生、地狱的世界。如果我办不到，那么我就绝不成佛。这被称为法藏菩萨消除三恶的愿望。地狱是充满恨与愤怒的苦恼世界，恶鬼是为欲望疯狂的痛苦世界，畜生是忘恩负义、寡廉鲜耻者的世界。消除这三个恶世界，建立清净无垢的世界，是法藏菩萨的心愿。还有，我要出生在我的国度里的人，每一个都能够散发黄金般的光辉。如果我办不到，那么我就绝不成佛。还有，出生在我的国度里的人，每个都散发美丽的光辉，而没有美与丑的差别。如果我办不到，我就绝不成佛。这是平等的，给予众生快乐的愿望，以及消除众生美丑歧视的愿望。法藏菩萨希望的世界是不因出生、美丑、外表而有所歧视，想平等地给予每个人如黄金般灿烂的幸福。还有，我希望想要活在净土的人，能不被迷惑的世界所惑，能走上正确的人生。我想引导他们完成悟道。如果办不到的话，我就绝不成佛。还有，当我成佛的时候，我要利用无限的智慧之光，照亮众生，引导众生。还有，我要成为永远拯救众生无限的生命之火。如果办不到，我绝不成佛。还有，当我成佛的时候，希望十方诸佛能赞我为阿弥陀佛，让我这些救人之心说与所有的人都能知道。如果我办不到的话，那么我绝不成佛。法藏的救人心愿就包含在南无阿弥陀佛这句话里面，以让住在十方世界所有的人知道拯救众生的阿弥陀佛之存在。世尊解说这个无量寿经，也是受到他的愿望所影响。还有，当我成佛的时候，凡是听到我的名号的人，相信一定可以转生净土。不断吟唱我的名号的人，我一定让他转生净土。如果我办不到，那么我绝不成佛。法藏菩萨的48愿之中，这个第18愿被称为念佛往生之愿，是最重要的本愿。不论善人与恶人，不分聪明与愚笨，没有差别的收容一切，使众生转生到祥和的悟道世界。当一个人被这个大愿唤醒时，就可以得到超越生与死的真正的祥和与快乐。就这样，法藏菩萨接着讲了48个愿望。最后，当他引起确定誓愿的诗歌时，
大地震动，天上飘下花朵，赞赏法藏的音乐与歌声回响四方。之后，法藏菩萨在很长的一段时间中累积了各种修行，一心建立将来迎接众生的净土。请问世尊，法藏菩萨他已经成佛了吗？还是他尚未成佛呢？他已经成佛，他的名号叫做阿弥陀如来。那是什么时候的事呢？从他开始实行他的心愿，已经过了非常久的时间了。那么，这么说，他已经没有办法过来了？不，他会过来。好，阿弥陀如来，他是有着无尽的光与生命的，所以他随时随地，就连现在，也在为众生工作。好，阿弥陀如来的净土，就在从这儿向西，越过10万亿世界的地方。那里没有原野和山岭，也没有海，没有山谷沟壑。世尊，您说无山也无谷，那么人们到底是住在哪里呢？阿难啊，净土不是有形的地方，在那里，人们诸佛都不是住在物质的世界里，而是住在阿弥陀佛的慈悲之心所显现的世界里。哦，原来是这样的。那个净土完全是因为阿弥陀如来的神秘力量所显现的。那个国度是由金银、琉璃、珊瑚、琥珀、砗磲、玛瑙所构成的，而且广阔无边境。这些宝物互相照映生辉，美丽的程度是世界上任何东西都不能比拟的。在那里，没有地狱、恶鬼、畜生等恶界，也没有春夏秋冬的差别，一直是不冷不热，是一个非常调和的宜人世界。显现那个世界的阿弥陀如来，充满力量的光明，尊贵而无限，比其他诸佛的光明更加明亮。遇见这个光明，贪欲跟愤怒因愚蠢而引起的痛苦马上消失，取而代之的是祥和跟快乐，善心油然而生。阿弥陀如来的光明柔和地向十方世界扩散，没有一个角落是照不到的。如果听到阿弥陀如来的心愿，日夜称赞他，诚心接受的话，就可以达成愿望，往生净土，得到诸圣者称赞其功德。阿弥陀如来的寿命，就和他的光明一样无限，是数也数不清的。这是因为人类的迷惑永远不止，为了永远拯救众生的悲愿，所以阿弥陀佛才永远地活下去。还有，阿弥陀如来的净土上有许多繁茂的树木，其中属阿弥陀如来悟道之处的菩提树最巨大，装饰着许多宝物。当微风吹过它的枝叶，菩提树就发出无量的回响，不断地向四方倾诉。听到那声音的人，可以到达深奥的悟道境地。
那个国度也有很多水池，水质清净芬芳，池底铺着金、银、水晶、琉璃跟玛瑙等细沙。风吹过，花就飘下来，色彩缤纷的花瓣铺上大地。当花瓣铺造时，地面就打开，自然消失，一片花瓣也不留下来。到处都开着宝物做成的莲花，发出灿烂的光彩，比太阳或月亮更明亮。住在这种国度的圣者们，不久就变得美丽，充满智慧。所有的人都到达深奥的悟道境地，自己放出光明，各自解说佛法，而且领导人们。其中有2位菩萨是最优秀的，他们2人所放出的光明，甚至可以广泛地照耀到3000世界。请问世尊，那2位菩萨的名号叫做什么呢？一位叫做观世音，是慈悲的菩萨；另一位是大势至，是智慧的菩萨。他们2位是在世间修菩萨行，寿命结束后转生到那个净土的。阿弥陀如来经常聚集菩萨和弟子们，解说佛道。人们在听完后非常欢喜，得到阿弥陀如来的神秘力量，非常快乐地向十方数不清的世界，为了解说佛法而出去。阿弥陀如来净土是这么样的光明洁净，人们为什么不想去追求呢？想去净土是这么样的容易，可是去的人却非常的少。只要相信阿弥陀如来的力量，如来一定会毫无差别的将所有的众生都迎接到美妙的净土。人们为什么只在意世俗的事情，而不肯放弃去追求佛道呢？世间的人极端肤浅，每个人都为了利益而工作，可是却只能糊口过活。有钱人为了更有钱而丧失心智，整天害怕失去手上的钱。没钱的人为了没有钱而痛苦，整天急着想赚钱，最后为了钱而铤而走险，甚至不惜恐吓杀人，抢夺自己想要的东西。有的人胸中充满着爱欲，执着地想达成欲念，最后还会引发夫妇的争端，家族也因此充满了悲伤跟怨恨。有的人因为嫉妒而毁谤人，甚至说谎去伤害人，也引发纠纷，然后自己躲在背后高兴。有的人好玩懒惰，一辈子不肯努力工作，使得他的家人挨饿受冻，因此受到愤怒的双亲责备，他还改变脸色顶嘴，那个样子就像是遇见了仇人一样，使他的双亲怨叹为什么会生下这样的孩子。即使是互相怨恨的人，死别的日子也终究会来到。
相爱的人也必须因死而分开。在悲伤怨叹之中，留下来的人也不断相继辞世。一切都是这样短暂虚无的消失，永远不变的东西一样也没有。这就是无常的道理。我解说这个道，趁眼前还活着时，引导人们追求永远不变的生命。但是相信的人还是寥寥无几，人们只会追求眼前的快乐，不明道理，为愤怒疯狂，贪于财欲跟支配欲，有如野狼一样，所以才会走上歪路，沉入恶道之地，也因此徘徊在无限痛苦与烦恼的世界。这真是一件多么可悲的事情啊！不知何时出现了弥勒菩萨的身影。其实，早在世尊开讲以前，他就已经来了。弥勒啊，如果有不懂的部分，别客气，尽量说出来。是的，世尊。这世间所有的情况，确实如您所说的，我也一直很心痛。但是刚才听到世尊您的指引，我的心与我的眼都打开了，也已经脱离了迷惑了。而且我还听到阿弥陀佛如来的一切，再没比这更高兴的了。那就太好了。弥勒啊，是。你从无限的太古就修菩萨行，一直想要拯救众生，但是你和世人的迷惑却从来没有断绝，这样是不够的。对于这一点，我感到很羞耻。你们从现在开始，就应该厌恶生老病死这4个痛苦。要知道人世充满丑陋污秽，知道自己的肤浅。每一个人都要向无所不在的阿弥陀如来去求教，要诚心的向他学习。是的，我对你们以及世人的怜悯，比父母疼爱孩子更加殷切。所以我才在这个世界要成佛灭恶，解脱烦恼跟痛苦，去除迷惑的痛苦，给予真正的幸福，使人们都能够到达祥和的净土世界。阿难呐，是。你现在站起来，向阿弥陀如来跪拜。是的，世尊。世尊，如果说可以的话，请让我们所有的弟子能够亲眼拜见阿弥陀如来他的净土。好，
如果人们听到阿弥陀如来的名号，相信、欣喜，一心不已支持其名号，那个人就得到无可比拟的大利益，这也是一项功德。所以弥勒啊，是。就算3000大千世界被火包围，也要穿越那个火焰，将这真法传给众人，这是有大价值的教言。现在的我在这里为众生说法，这个情形和阿弥陀如来给你们看净土的情况，在后世或许这些教法会被人们渐渐地遗忘。我带着慈悲之心，只希望这个教法能永远地流传到后世。现在起，听到这个教法的人，不论是在何时何地，不论是什么样的人，都可以如愿地摆脱迷惑，转生到阿弥陀如来的净土。世尊的话说完，世界感动的震撼了，不断的传来音乐，美丽的花朵像雪一样的飘下来。然后聚到灵鹫山的弟子们和菩萨们以及一切大众，听到这尊贵的说法，每个人都非常高兴，大为感动。经文，那是将世尊的教导写成文字的书，最初是以印度语写成的，因为世尊的教导自印度传到中国，所以被译成中国语。我们现在所听的经文，大部分是由中国传到日本的，因此全是汉文，我们不易了解。可是如果能了解其意义，事实上内容却是非常有意思的，因为里面写的是我们实有同感、永远不变的真理。同时，经文不是为死人，而是为活着的我们而写的。那么现在就从数不清的经文中选出我们经常耳闻的《佛说阿弥陀经》来介绍给大家。佛典故事，极乐净土，佛说阿弥陀经。距今约2500年前，印度山路的某个洞窟中，世尊曾经告诉我过这样一个故事。在众人面前诵出的是世尊弟子之一的阿难，他是听过世尊所有教诲正确无误地流传给我们的人。有一次，世尊在居萨罗国的首都舍卫城的祇园精舍里，跟1250名弟子在一块儿，每个都是德高望重的人，以长老的舍利佛为首，目连、大迦叶等人，另外还有文殊菩萨等许多菩萨都在。我记得世尊是这么告诉长老舍利佛：舍利佛啊，这个《阿弥陀经》是经文中很少见的，经文中没有人向世尊发问。被称为智慧第一的弟子舍利佛也只有倾听的份。向西越过10万亿诸佛国度的地方，有个世界叫做极乐净土，那里有个名叫阿弥陀佛的佛，
现在正在说法。世尊最先说极乐净土在西方，为何在西方呢？因为西方是太阳沉没、月亮沉没、一切万物回归的地方，表示我们最后回归的地方还是西方这个方位最适合。世尊接着说，极乐净土是在越过10万亿诸佛国度的地方。10万亿是无限的意思，所以不是实际的距离。我们可以看作是到理想的真实世界的一个表现。这个真实世界就是极乐净土。世尊说，那里有位叫阿弥陀佛无比尊贵的佛，而且说阿弥陀佛现在正在说法。现在不只是世尊那个时代，也是2500年后我们的这个时代，那是永远的现在。舍利佛啊，那个国度之所以被称为极乐净土，是因为那里的人没有任何痛苦，只有各种快乐。世尊说，人世充满了许多的痛苦。我们出生、长大、生病、老死，想要的不一定都可以得得到。必须要和心爱的人离别，也必须面对讨厌的人。也就是说，只要活着，就无法如愿的痛苦世界。另一方面，阿弥陀佛的世界不只没有那些痛苦，而且还有无上的快乐，所以那个世界被称为极乐净土。那么，那个极乐净土到底是怎样的世界呢？舍利佛啊，极乐净土有7重的石墙，有7重诸室，还有7重树道，而这些都是由金银琉璃跟水晶4个宝物装饰，遍及整个国度，相互辉映。舍利佛啊，极乐净土也有7宝池，供奉8大功德，甘甜清美的水流不断，池底铺着细金沙。印度是炎热干燥的国家，对人们而言，阴凉的树和冰凉清净的水是非常珍贵的宝物。所以，世尊要形容净土的魅力，就先提起树与水的美，以表示净土之好。世尊说了7重石墙、7重诸室以及7重树道。池的4周有金银琉璃，以及用玻璃组成的台阶。爬上那里，就有耀眼的阁楼，阁楼也是由金银琉璃、玻璃、水晶、珊瑚还有玛瑙等美丽的物品装饰着。池中有莲花绽开，像车轮一样大，兰花、黄花、红花、白花，每朵花都独自放出美丽的光芒，也放出清高优雅的香味。阿弥陀佛的净土不像我们的世界，因阳光而反映色彩，而是原本就放出光彩的。舍利佛啊，极乐净土原来充满这么多美丽而且纯净的东西。舍利佛啊，在阿弥陀佛的国度里，悠扬的音乐鸟绕不断。金黄色的大地，每天有2次，曼陀罗花飘落如下雨一般。那个国度的住民在清凉的早晨到来后，
就在衣袖别上美丽的花，为了献花给其他国度的诸佛而出去。献花完后，就回到极乐净土吃早餐。他在黄金的土地上，在附近沉静地行走。舍利弗啊，极乐净土是这么美丽，是阿弥陀佛的心愿所造成的世界。还有舍利弗啊，那个国度拥有许多花斑绚烂的珍稀鸟儿，非常美丽，有白鹤、孔雀、鹦鹉、舍利、嘉陵频伽、共命之鸟。这些鸟儿不断唱出高雅怡人的声音，那声音传达出到达正确悟道境地之道。住在净土的人听到这个，大家重复念佛、念法、念僧。佛法僧，佛是佛陀，得道引导众生的人；法是佛的教导，僧是接受教导、追求悟道的僧。这称作三宝，对佛教徒而言是三个极为重要的宝物。然而舍利弗啊，在此有一件事要注意，你不可认为那些鸟是因为前世犯错而转入畜生道的，因为极乐净土没有因罪而显现的地狱、恶鬼、畜生等等三恶道。极乐净土是一切平等的国度。三恶道是可怕的迷惑世界。首先是地狱，这里是因愤、怒、恨而死的人，为了偿罪而在这里接受身心极度的痛苦。第二个恶鬼界是贪欲不施舍者接受饥渴痛苦的世界。最后的畜生界是忘恩负义、寡廉鲜耻者的世界。极乐净土连畜生这个名词都没有，自然也就没有畜生的存在。所以说，在净土飞翔的这些鸟儿，都是阿弥陀佛为了弘法，将心愿化成各种颜色形状的东西。应是畜生的鸟儿为何会在极乐净土呢？这可能是世尊预料当时的人可能有此疑问所讲的吧。从以上的话可以察觉到，世尊的这个想法不只是鸟儿，极乐净土全体就是阿弥陀佛的愿所显现的世界。舍利弗啊，极乐净土全境有清爽的微风吹拂，吹过宝树大道和诸室，奏出美丽的音乐。那个声音宛如百千种的音乐同时奏出，听到的每个人都不由自主地在心底念佛、念法、念僧，修养心性。舍利弗啊，原来极乐净土是这么样的祥和无限的世界啊！到此为止，世尊一直解说美丽光明的极乐净土，将我们必须追求的真实世界以最浅显易懂的说法来开导。还有舍利弗啊，你觉得怎样？那个伟大的佛为什么要称为阿弥陀佛呢？舍利弗啊，那个佛的光明无限，照明了十方国度，并且无所不在，没有任何东西可以阻挡住它，所以才称作阿弥陀，也就是
无量的光明佛的意思。世尊终于在这里谈到阿弥陀佛本身了。阿弥陀佛是光明的佛，他的光明没有尽头，他的光明照射到每个世界的角落。净土祖师说，智慧的光明无尽头，法身的光轮也没有尽头，照亮世间众生。受到这个智慧的光明照耀，让我们首次的知道了真正的自我。还有舍利弗啊，佛的寿命和那个国度众生的寿命一样无限，跨越无法计算的长久时间，所以才被称为是阿弥陀。舍利弗啊，阿弥陀佛从他成佛到今天，已经经过了非常久的一段时间了。阿弥陀是世尊使用的古印度语，阿是否定语，弥陀是测量之意，合起来就是不可测的无量之意。世尊说，阿弥陀的光明是无量的。现在他又说，阿弥陀的寿命是无限长，也就是说，阿弥陀佛拥有永恒的光与命，随时都引导着我们的佛。还有舍利弗啊，那个佛的门下有数不清的声闻弟子，他们都得到阿罗汉的悟果，菩萨的人数也一样非常的多。声闻是听佛教导而悟道的人，阿罗汉是声闻者中脱离迷惑烦恼的尊贵者，菩萨是更凌驾其上，引导迷途的人们未来以成佛为目标者。当然，阿弥陀佛的净土是一切平等的世界，所以弟子间也没什么差别，大家都得到阿弥陀佛开导而悟道。所以这里和刚才讲的鸟儿一样，纵使是声闻、阿罗汉、菩萨，也不因而有差别歧视。舍利弗啊，极乐净土就是这么完美的世界。舍利弗啊，转生到极乐净土的人们，每个人都得得到悟果。其中特别优秀的菩萨是数也数不清的。从现在开始，知道极乐净土的每个人，可以祈愿转生到阿弥陀佛的净土。这个世间被烦恼污染，没有人是清净的。所以说，你们每个人都应该祈愿，要转生到能跟许多圣者同处一地，共同相会的净土。同处一地相会，也就是所谓的聚会一处。转生到极乐净土的话，就能和圣者们以及死去的双亲手足在一起，大家一起得阿弥陀佛开导，悟道成佛。世尊的这些话，后来不知安慰了多少人，鼓励了多少人。那么我们要怎么做才能转生到极乐净土呢？现在就到了《阿弥陀经》最重要的一段。世尊最先说祈愿，也就是祈愿自己能转到那个国度。可是舍利弗啊，即使我们都能积一些修行，还是无法转生到那个国度。世尊说积一些修行还不够，那么积很多修行就可以了吗？好像也不是这样。不论是多么优秀的人，
人的力量还是有限的，而且还有自以为做了善事的自满和心态在里面。净土祖师把这个称为自利。自利就是过于自信，想要靠自己的力量成佛悟道的心态。净土祖师认为，自利绝无法达成心愿。那么，失去自利意图的我们，到底该怎么办才好呢？舍利佛啊，如果这里有善男子、善女人，闻说阿弥陀佛，直持名号。名号就是南无阿弥陀佛这名称，直持其名号就是保持赞唱其名号必可得救的信心。直持其名号，也就是念佛。直持名号者，或是1日，或是2日，或是3日，或是4日，或是5日，或是6日，或是7日，一心不乱，称其名者。1日或7日都可以，重要的不是日数或念的次数，重要的是相信阿弥陀佛的拯救。直持其名号，不可以有杂念，只要专心赞唱南无阿弥陀佛即可。当那个信者的寿命将尽时，阿弥陀佛会和许多圣者出现在信者面前，接引他到西方，一直到信者逝去离开人间，信者的心也将不会迷惑，转生到阿弥陀佛的极乐净土去了。净土宗的开祖认为《阿弥陀经》的这一段有很深的含义。历代祖师说，不只是我相信，阿弥陀佛这6字名号也给予了我们信心。阿弥陀佛在成佛前发下拯救一切众生的大愿，如今大愿达成，化成了6字名号。所以当我们念南无阿弥陀佛时，阿弥陀佛的力量就发挥在我们的身上，这个就称为他力，不是以自力修行悟道，而是求助阿弥陀佛之力，相信阿弥陀佛拯救众生之愿。这就是他力念佛，这才是真的念佛，是罪孽深重、沉溺于欲望中的我们唯一能转生到极乐净土的方法。这就是历代祖师告诉我们的。当我们赞唱阿弥陀佛时，阿弥陀佛一定马上出现。对了，不必等待临终，现在就可以得到转生极乐净土的保证。净土祖师认为，这就是世尊讲解《阿弥陀经》的真正用意。舍利佛啊，我就是知道有这种大利益的事，才会说这个法的。舍利佛啊，赞美阿弥陀佛的神奇功德的人，不只是我一个而已，在东方世界也有。南方世界也有，西方世界也有，北方世界也有，下方世界也有，上方世界也有，多得像恒河细沙的诸佛，也会出现在诸国度，显现他美丽的姿态，来说这个法。人们啊，这个阿弥陀佛的神秘功德，我们和一切的佛都赞美您，并且敬仰您。
这个被称为诸佛的证明。本经的真实度，连六方诸佛都有来证明。舍利弗啊，经过这样的说明，你知道本经被诸佛赞赏的原因了吧？将此经称为《阿弥陀经》的是易经的三论宗鸠摩罗什法师。舍利弗啊，如果善男子、善女子相信诸佛赞赏的《阿弥陀经》，听得此经的善男子、善女子，在这世间就会得到诸佛的保佑，而且能得到心灵的安宁，以及得到对无常的顿悟。在这里，听这句话很重要，不只是耳听，而且要心悦诚服地相信。只有心无怀疑者，才会被诸佛保护，得到对无常的顿悟。刚才净土祖师所说的话，其正确性再次得到了印证。所以，舍利弗啊，你们一定要深深相信这个阿弥陀佛的教导，不必有任何的怀疑。舍利弗啊，如果人们之中有人已经祈愿，或是现在祈愿，或是将来祈愿，想转生到阿弥陀佛的国度的，将可以得到佛的悟道境地，转生到极乐净土，或者是将来转生到极乐净土。所以舍利弗啊，众多的善男子、善女子啊，诚心相信刚才我所讲解的，不容有任何的怀疑，你们一定可以转生到极乐净土。舍利弗啊，我刚刚谈到诸佛赞美阿弥陀佛不可思议的功德，而诸佛也同时赞美我讲解阿弥陀佛的由来，也是一件不可思议的功德。他们都这么说的。世尊完成世间最困难的事，身于五种污浊的世界里，却为众生讲解着超越所有经书的阿弥陀经。佛说，我们的世界充满了五种污浊，在此所讲的污浊，就是劫浊、见浊、烦恼浊、众生浊、命浊。劫浊是环境污染、犯罪、疫病、战争等；见浊是心怀邪恶的想法；烦恼浊是贪心、愤怒、不满等烦恼；众生浊被私欲主宰的恶念；命浊是寿命减短之事，就是这五个。舍利弗啊，你要记好，生在这种污浊的世界，我成佛了。而现在为了世间的众生，说了阿弥陀佛的救人之愿，回想起来，途中充满了苦劳之事。我之所以能成道，不能不说是受助于阿弥陀佛的。就这样，世尊以自己的说法及诸佛的证明，证实了阿弥陀佛永远拯救众生之愿。阿弥陀佛为了无法自力修行的我们，将得救的一切方法缩入南无阿弥陀佛这6字名号中，现在仍然的暗中在帮助我们。世尊这样说完法，以舍利弗为首，
众弟子和菩萨听完世尊的说法，大为欢喜，向世尊深深膜拜。琉璃王子的愤怒，释家族的最后。距今约2500年前，印度北部繁荣的居萨罗国都舍卫城，这里是王宫的里面。让我进去。不行。母亲，我求求你，拜托好吗？不准。为什么呢？为什么不准我拜访母后的故乡呢？请告诉我。争执的是此国的王妃与王子，琉璃王子。他受到王妃强烈的反对，向国王波斯匿投诉。父王，我外公真的是释家族的长老吗？那还用说吗？他是血统高贵的释家族中家世最尊贵的摩诃罗曼，就是你母后的父亲。父王，可是我从来就没有见过他，而他也从来没有写信给我或者送我东西。说的也是啊。我觉得好寂寞哦，我好想去见一次爷爷，享受一下天伦之乐，也想亲眼看着母亲长大的故乡加皮罗卫城。父王，求求你，请让我去加皮罗卫城吧。好吧。国王，怎么了？你到底担心什么呢？没有，我只是担心旅途危险。那就这样吧。将军，是你保护王子过去。遵命。就让我军的总司令，论武功无人可以匹敌的伽罗将军亲自保护王子，这样你放心了吧，王妃？是，我放心了。我会替你准备很多的见面礼，明天下午就可以去了，王子。是。在琉璃王子的快乐之后，王妃一个人担心不已。王妃写信联络加皮罗卫城，信上是这么写着：王子要过去那边，请别让王子知道过去的秘密，拜托大家了。隔天，离开王宫的琉璃王子，经过舍卫城郊外的奇园精舍。啊，世尊！这是世尊与众弟子居住之地。此时，世尊正向众人说法。
你要出去吗？是，我要去加皮罗卫城，我要去拜访外公还有亲戚。我记得您也是加皮罗卫城出生的人吧？听说您是那里的王子啊？那是很久以前的事了，我很久没见过摩诃罗曼长老了。哦，请你代我向他问好，路上小心点儿。是，告辞。是一位很坦直爽快的王子。坦直的树容易折断。哦，而且他性情太过激烈，希望王子以后不要发生不好的事情。启禀王子，加皮罗卫快到了。终于，王子一行人抵达了加皮罗卫城，以摩诃罗曼为首，尤氏家族的长老们出来迎接。可是，您就是外公吗？王子嘛，我是您的孙子，我终于见到您了。来得好。初次见面，请多指教，请多指教。请多指教，请多指教，请多指教。我这么低头，怎么都没有人回礼呢？这到底是因为什么呢？请告诉我。那是因为他们都是身份高的长老，所以他们不习惯向年幼的人来低头啊。那么年轻人都在哪里呢？我一直很期待跟自己童年的表兄弟见面呢。你来的时候不对呀，正好他们出去乡下玩了。出去？明知道我会来，他们还出去？哎呀，总而言之，先休息吧。对面备好了酒席。我要回去了。好，这些都是无理的家伙，一点都不好玩嘛！太可恶了！你说的非常对啊。哎呀，好脏好脏啊！快洗干净啊！快，都被那个奴隶女人生的儿子给做脏了。那王子是奴隶女人的儿子啊？这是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啦。年轻人会去乡下，也是为了避免跟奴隶接触啊，这你都不懂啊！可恶！王子，请自制。我听到那种话，我能够坐视不管吗？这可能不是开玩笑的话。什么？等我们回国以后再去请问王后吧，到时候看看再怎么样处理。好，可恶！就算我是奴隶女人的儿子，却也是居萨罗国的王子啊！居然这样羞辱我，这种耻辱，有一天我一定要讨回来。到底是怎么样，母后？告诉他这不是真的，快说！是真的。啊？
母亲和我都是奴隶的身份。你说什么？王妃终于道出了过去的秘密。波斯匿王还年轻的时候，征服诸国，意气风发。他想要迎娶身份最高的公主，而向血统高贵的氏家族命令送出身份最高的公主。氏家族的长老们非常的烦恼，因为把公主嫁给非名门的波斯匿王，会污秽了高贵的血统。可是也无法违背国王的命令，那么该怎么办呢？这时候，摩科罗曼想出了一个策略了。他和奴隶生有一个女儿，于是就把那个女儿嫁出去。那个奴隶女儿叫做摩黎香，是个国色天香的美女。长老们非常的高兴，大为赞成，把华衣穿上摩黎香的身上，嫁去居萨罗国。波斯匿王一眼就爱上了这个美女，让摩黎香当王妃，之后也非常宠爱这个王妃。你骗了我！你骗我！可恶的氏家族！还有你也是，你以那张美丽的脸孔背叛我，长久以来一直嘲笑我跟我的国民。请原谅我，国王。不可原谅！你们已经不是王妃和王子，给我恢复原来的身份，住进奴隶小屋。明天开始变成奴隶，完成每日的工作。我怎么样都可以，只有王子，我能如何请原谅他？不要啰嗦了。王子没有罪呀！放开！奴隶的儿子就是奴隶。父王，将军，把他们给我带出去。哦，怎么了？快带出去！遵命。父王，住口！不准你叫我父亲。落入奴隶身份的王子和王妃，隔天就被强迫和其他的奴隶一起工作。为什么只有我遇上这种事呢？一切都是氏家族，还有父亲的错。我不再认他是我的父亲了，给我等着瞧！将军，别出声。老实说，我对国王也有恨。你要知道，我的叔叔根本就没有罪，而是被国王冤枉杀死的。国王他是一个无情的人，王子你太可怜了，所以我一定要让你登上王位，请你尽量忍耐，忍到你那一天为止。我知道了，拜托你了。这时，因病在岐原休息的世尊为王妃和王子的遭遇而痛心。氏家族的做法有错，可是波斯匿王的做法也不见得对，居然过于在意身份，疏远自己的妻子和亲生子，这是一件多愚蠢的事啊！世尊的话传入了波斯匿王的耳中，波斯匿王才决定把王妃、王子恢复原来的身份。可是国王的心结并没有真正的解开。那么，我可以像以前一样称呼您为父亲吗？请回答我。将军和王子约定的那一天比预想的更早到来。停下来！回王宫去！把门关起来！
干什么？把门打开！国王回来了！啊，你已经不是国王了。别开玩笑了，新王就是他。王子，我不取你的性命，随便你要去哪里。不孝子，你这是在对父亲说话吗？哼，不准称呼你父亲，这句话可是你讲的。你给我记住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波斯匿王快马加鞭赶去遥远的摩羯陀国，他想向侄子阿舍舍王求援。可是路途遥远，连可靠的马都失去的国王，当他到达摩羯陀首都王舍城时，已经是深夜了。王舍城全体由城墙围住，到了夜晚，所有的城门都关起来。打开门！我是波斯匿王，居萨罗国的国王来了，打开！拜托！精疲力尽的波斯匿王当夜就在王舍城门前断气了。就这样，成为居萨罗国新支配者的琉璃王，他想要一洗在氏家族所受到的耻辱，于是他集合了全国的军队，现在要攻向加皮罗卫城，要给那些无礼的氏家族知道我的厉害。怎么了，将军？你怎么一脸不高兴的表情啊？这个时候了，还有什么好讲的啊？其实我的想法我早就表达过了。新王登基不久就举战，这实在是太仓促太快了。你不高兴的话，可以自己留下。不可以。指挥全军，这是我的责任；接受国王命令，带动全军，这是我的使命。那是当然的喽。走，出发！我必须要拯救氏家族。可是世尊啊，我不能够让琉璃王的罪再积下去了。可是您的病还没有好啊。阿难，你的肩膀借我。是。这样不能过去啊！那就请他让路啊。世尊，这么热，你为什么坐在没有叶子的树下呢？为何不坐到那边的大树下呢？请别管我，这棵树是我亲族的树，没有比亲族的树更凉爽的树了。啊？他是在讲氏家族的事，他的目的可能是想以自己来保护自己最重要的亲族吧。那么我们就踩过去吧。世尊是集万民敬重于一身的圣人，伤到他之后，我们将永远会被人们唾弃的。撤退！撤退！可是
琉璃王并没有因此而死心。琉璃王他选了别的日子，这次特别大清早的就率军出去。他心想，这么早出发，世尊就来不及阻止了吧？啊！撤退！琉璃王又选了别个日子，这次天还没亮就出发了。他想，就算世尊再厉害，这一次可来不及阻止了吧？好，撤退！好，这一次啊，绕远路，从北山口过去。世尊他已经生病了，那么险峻的路，他绝对不可能爬上去的。住手！啊，又来了！世尊他老了，释家族对你而言也是你的亲族啊，你怎么可以这么做呢？摩克罗曼是你的外公啊，领军杀死他们，这未免太过分了吧？孩子，母亲，王子，请原谅属下再次谏言。释家族是我们的忠实友邦，把他们灭族了，就没有国家会站在我们这一边了。友邦，快洗干净啊！都被奴隶女人的儿子给做脏了。奴隶女人的儿子，奴隶女人的儿子，哪是什么忠实的友邦啊？那算是什么亲族啊？他算是什么外公啊？全部杀光也消不掉这口气。释家族的家伙，我统统要杀掉，一个也不留。王子，这实在……住口！下一次，如果说你再提这件事，即使是将军、母亲，我都不会留情的，一刀杀掉，知道吗？听清楚了吧？哦，好，居然有这种事！到此为止了，国王，请放弃吧。进攻！国王，进攻！该扶他当国王的，现在已经太迟了。进攻！世尊，你没受伤吧？把城门关上，快点！琉璃王的军队攻入迦毗罗卫城。
氏家族的人吓得四处逃窜。杀！杀！上次的事是我的错，我道歉。拜托你，看在我的面子上饶了大家，我的孙子。好了好了，现在说什么都已经太迟了。无论如何都不放过。我要把你们全部杀光。那至少这样吧，我潜入池塘还没有浮起来的这段时间，请暂缓攻入，让城里的人逃出去。拜托你，拜托你，好不好？求求你，求求你！最多不过是几分钟，他马上就可能憋不住气而会浮起来的。好，我答应你，就让你进去。谢谢你。奇怪，怎么这么久呢？你去查查看。是。他已经死在池底了。他为了怕身体浮起来，所以把头发绑在石头上，这样就不会浮起来了。啊！他是想以生命换取更多人的逃命机会。他真是一个最有勇气的老人。哎，被骗了！杀！一个也不留！家贫楼卫城的房子都被放火烧毁，人们不分老幼妇孺都被杀死了。过去产生世尊，夸称全印度血统最尊贵的氏家族就此灭亡了。氏家族过于在意血统，得罪琉璃王，惹来灭国大祸。国王也因血统而怀恨，犯下滔天大罪。在佛光面前，人们根本没有上下差别。到底人们要执着血统，执着身份，持续残忍地争分到什么时候呢？阿难啊，我要去旅行了。啊，这太勉强了吧？就因为人世是这个样子，我才要散播得救之道，直到最后一丝力气用尽。我要不断地说法下去。世尊，愤怒的失去理智，灭掉自己亲族的琉璃王，后来并没有得到善终。据说琉璃王和他的军队被大洪水给冲走了。而国势鼎盛的居萨罗国，后来也步上了氏家族的后尘，消失在历史上。
当我醒来的时候，我才发觉，那全是一场梦。这梦太真实了。各位大师，这个梦是什么意思？这个梦是什么意思？陛下别惊慌，这个梦意味着皇后不久将产下一位伟大超群的太子。啊，这么说，我就快要做爸爸了。陛下，未来的太子不是普通人，他长大以后会是个伟人，他还会是一位宇宙之王啊！啊，太好了，甚至是一位觉者。请一停，我想在那大梭罗树下歇歇。停轿！皇后，您不舒服吗？可您现在不适合走动，快上轿吧。皇后，陛下吩咐过，除非是到达您父王的国境，否则不准在路上耽搁。我的孩子快出事了，恐怕来不及了。